大家好，大家午安，我是 Anna 董乃瑜。那今天我想要跟大家讲一下，不是法理上，也比较不是政治上，而是我们在青年看待这个2758以及台湾在国际上不管是地位啊，或是各国怎么看台湾这件事情，就是做了一些海外行动，让世界看见并且正确的认识台湾。因为世界认识台湾，他们可能以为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可能以为台湾是一个小岛，但他们并没有正确的去认识，所以这个是我们这几年努力在做的一件事情。好，简单自我介绍一下，我现在的话是在 US 南加大念学工程的博士班，那同时也是代表 Pearson Project。Pearson Project 呢是在台湾成立的一个青年组织，那目前的话在我的国际这个行动参与，其实主要是从2019年开始到现在，大概是五年的时间，没有办法跟这些前辈比啊。但是我觉得我是就是代表说这个青年，我们还是希望说一代接一代来关注这样的问题。PSM Project 台湾加 Gateway， 它是我们的一群在台湾然后关心国际台湾这个国际关系议题，然后所组成的一个组织，在2020年的时候成立。那 The Taiwan United Nations Alliance 台湾联合国协进会，则是在阿扁时代2003年的时候成立。那主要是希望以台湾加入联合国这样子。那目前的话有参展倡议165个委员，那超过1000个都有行人次。那我们 PSM Project 也是在执行台湾联合国协进会国际行动的青年组织。那首先呢，想要跟大家介绍就是我们在5月的时候会到瑞士日内瓦去进行争取这个台湾参与国际组织，这个世界卫生组织或是世界卫生大会的这样的很大的行动。那其实不管是在瑞士当地的侨界，或者是瑞士的留学生，或者是从北美啊、欧洲过去的台湾人，或者从台湾过去的台湾人，其实是非常的盛大。那这边的话，我想要讲到是这个可以看到左上角以及右下角这两张图片，分别是左上角是今年5月2024年的时候，我们在 Walk the Talk 的这个游行，这个游行基本上是在世界卫生大会要开会的前个礼拜天，那会召集这个全世界的人对这个健康有兴趣的人一起来做一个大游行，在瑞士内瓦。那2024年，我们看到这个秘书长韩德赛，他今年是最后一年任内，所以明年的话会再换一个秘书长。那右下角这个是2023年，也就是去年的时候，这位是这个新北市议员郑乃瑜议员，那他送了一个台湾黑熊给到这个韩德赛，来问他说，为什么台湾我们代表这个2300万人民，不管是用台湾的疫苗，用中华民国的，为什么没有办法参与这么重要的世界卫生组织？大家知道说我们在疫情在防疫做得非常的好，那我也乐于分享我们的经验到全世界。那全世界需要我们，我们也需要全世界，为什么没有办法在这组织进行会议呢？所以是2023年的问韩德赛。很多人说台湾的加入需要 membership， 就是说 member state 会员国的投票。那一个会员国就是一票。那如果有人说不行，那他们是这个5大的安全理事国的同意，那只要中国因为它是5个国家之一嘛，他说不要的话，台湾就没办法加入。所以他就重申说，我这个秘书长我做有分内的工作，但是如果你们台湾要加入，台湾要参与，请你们去找其他的会员国，他们投票。那今年我们遇到他这个左上角，那这个穿着这个 Team Taiwan T-shirt 的这个是斯坦，他是一个网红，我们也是希望是借由这个网红的行销，然后帮我们拍影片、拍 YouTube， 让更多的年轻人、更多在不管是海外的台湾人，或者是台湾的台湾人都可以认识到这个议题。那我们就再问一次，然后也再一次的把这个台湾黑熊另外一只啊，陈乃瑜准备了另外一只台湾黑熊，送给这个韩德赛。那韩德赛还记得他，他说：“你是那个去年也有送我一只黑熊的，非常的有趣，还记得我们。”然后他就说：“这个呢还是需要这个会员。”不过他在新增讲了一点，他说：“不过其实世界卫生组织 WHO 在各个方面不同的台湾的疫苗研发，整个高端疫苗嘛，然后还有整个防疫的公共卫生安全链，我们都有与台湾的专家合作。所以其实我们并没有忘记台湾，并没有忘记台湾这个这么强大的一群人，然后这么强大的这个医疗量的。但是事实还是一样，就是我们要加入，或是一定要参与会议。”
是需要会议沟通的。有一点难过啦，其实我们有点难过，觉得说，哎，怎么每一年，我们试了不同的方式，都还是没有办法这么顺利。但是其实它就是一个非常长的，所以为什么我们今天坐在这里，要更了解这个2758决议？其实老实说，我2013年从高中毕业，那高中前的这个不管是历史课、公民课，好像不太记得有教到2758决议。我很认真的去回想一下，那课本可能丢掉，但是再回想一下，我发现好像没有教。不过没关系，我们今天就在这里，我再来看看你这个2758决议。那这个也是在瑞士的一群留学生啊，或是台湾的侨胞，那就是这个台湾的标语，我希望去推广，然后让全世界更知道这个问题。那这个是2023年的时候非常壮大的，各个的侨胞政府代表团。那今年的话，因为我们就想说，如果每年做游行，那到底有没有其他的方式可以让世界认识台湾？所以今年我们 Care Center Project 就举办了这个台湾 Cares World Health We Share 这个台湾 DIA 的医疗展。那这个医疗展我们是办在这个瑞士日内瓦火车站，就是人有很多的地方。那我们觉得台湾加入这个世卫，或是进入世界卫生会议参加会议的这件事情。应该是全台湾人的事，不应该是今天我们是台派，我们是中华民国派。那其实我们的最终诉求是一样，我们想要促进人民的健康福祉吧，台湾人民健康福祉。所以我们这次也很开心，就是这几年来第一次哦，就是跨党派的代表，像我们这边有卫福部长邱汉部长，然后立法院的副院长立法委员都一起来参与。然后这一位的话是瑞士的国台议员 Nicholas。那他每一年在瑞士推动这个平台的法案，那他也是第一次来参加就是民侨团举办的活动，非常感动。哦，这个是我们这一次的工作人第二次的发言人，就是其实是一群青年的吧，我们都是学生啊，或是刚出社会没多久，但我们关注这个议题，所以愿意从台湾、从美国这样飞过去，然后来支持。那这个部分也是因为火车站它其实是一个人流非常多的地方，那很多人也是。各个国家然后去参加会议，所以我们选在这个地方。那这就简单讲一下，就是说这个 DIA 的策展啊，我们是以这个 diversity 就是多样性，然后 equity 平权平等，那 inclusion 跟这个 accessibility 四个面向来讲说台湾，比如说这个diversity 我们讲到说，台湾这个器官很好，把这个东西放进去做一个结合。那 equity 我们讲到这个我们台湾健保非常骄傲。Inclusion 的话，就是假如说，我们这个居家有复健系统，我们介绍了台湾的新创。那不管是各个年龄层，各个可能没有办法长期去医院的人，可以在居家做复健。那 accessibility 这个很特别，它是一个这个电梯按键。那它特别的地方是你不需要按到按键，你大概一带五公分，那它就会有这个监测技术，就是这个红外线或是等等的 sensor， 那你就不需要碰到电梯就去按电梯。这个在疫情。其实非常非常的重要。好，那前面就是讲的说we learn， 就是我们知道今天 WHO 的想法 ，we make， 我们办了这个策展，让全世界认识台湾。那 we interact， 这个是在9月，就是去年9月的时候，在纽约，我们这个三个友邦国家的代表会有被斯马绍举到及斯瓦蒂。那这位的话，他就是那个马绍尔群岛。那这位是斯瓦蒂，这位是贝里斯的这个友邦外交代表。那我们讨论说，友邦该如何加速台湾进入这个国际组织？那我们也是希望他们可以在这个 WHO 2+2的辩论赛，可以增加去攻防我们2758以及中国提出2758这个部分。我相信后面的话，有些张哲会详细的解说。那给年轻人的建议，其实也是。等于说我们都知道，但是好，我们就继续努力的做，多实质性的参与，不缺席国际赛事的会议，让更多人知道说，台湾人呢其实很 care 的，不只说国外的人要帮忙台湾，如果台湾我们自己没有 care 这个议题的话，那为什么国外人要帮我们？所以这个是我觉得年轻人在这一块的话，我们会一直持续努力。这个是在九月哦，每年九月在纽约。的加入联合国，进入联合国五大游行。那
去年的话，我们在这个纽约曼哈顿岛这边做旅游船。那这个船其实还不错，因为就让两岸两那个河的两岸的人都可以看到，哎，这个很大的标语 ，Keep Taiwan Free， 大家就来问说，哎，什么是 Keep Taiwan Free？ 那我们可以给他们做解释。那这边的话，我想要讲三点，就是说，哎，那您身为这个年轻世代啊，或是身为哎对这个议题有兴趣，想要多了解，我们还可以做什么？第一个，我们团结社会，不管是我们做这个游戏，或者是其实我们就在这里来听这个二十五万的座谈，其实就是我们的团结社会，我们必须更了解这个东西，我们才能 share 正确的资讯给到其他人。那第二个，我们可能有更多的媒介，不管是这个实体的活动或线上的活动，甚至是用这个 YouTube， 这个是斯坦他针对这一次去这个 WHA 的倡议做一个 YouTube 的影片，或者是 social media， 或者现在有一些短影音或者短影片。那第三个的话就是 WeShare， 这个的话也是我们这次到威斯内瓦，我们使用台湾的一些数据，就是说，哎，我们台湾其实连续已经连续十几年在全球的这个 health index 是 number one。那我们在这个第一季的疫苗，其实那个时候2023年去年的时候已经达到92%的施打率，在第一季的疫苗。然后其他的用这个数字的方式来让国际更认识台湾，这个是我们可以做的。不过这边要提一点，就是说现在资讯这么发达，不管是然后这个新闻报纸啊，或者是哎，大家口耳相传的资讯，到底什么是对的，什么是不对的？那媒体的视频，我觉得也是年轻世代需要更注意的地方。那最后我想分享一个，就是我们在瑞士的时候，跟一个瑞士留学生他上台就讲说，哎，为什么我觉得我是一个大学生，我在瑞士念书，我想要申请到联合国实习，但是不太行，为什么？他都已经面到最后一关 HR， 跟他说 OK。你缴交你的文件就可以来实习，他试了三年都没有办法。那 HR 跟他讲，你有三个管道，第一个管道是填中华民国，因为你是拿中华民国护照嘛。但是申请的系统上并没有中华民国这个选项，他不会让你去填，所以这条路不行。第二条路，他说好，不然你用台湾的名义。那第一个是你用中华民国名义，但是你在这个 UN 的选项里面。那第二个他说 OK， 那不然你 go China 好了，用中国。好， China 可以 go， 但是你今天要入职的时候，你缴交不出一本中华人民共和国的护照，所以他不承认，他说这个不是啊，这个不是护照。那第二条路不行。那第三条路他跟你说，不然你用难民的身份来加入啊。好，你选了一个 status 就是难民，但是这条路行不通，为什么？因为台湾并不是联合国它名列的这个在传统战争中的正在进行传统战争的这些难民的国家和地区，所以第三条路也行不通。他这个大学生他就说，我试了三年，然后这三条路我都没有办法走。所以我觉得这个可能是攸关年轻人，我们第一个知道这些，小时候可能中国台湾，然后中华民国中华人民共和国有点模糊，但是今天真的是事情到我们身上，我们才真的去了解说这个真的很重要，那这个是我们需要关注然后更努力的地方。好，就分享到这边，谢谢大家。